德克萨斯州布兰科县警长办公室3月20日公布调查报告，指出赵安吉的死亡是一起不幸事故。报告指出，警长办公室调查员观看了现场的监控，视频显示赵安吉的特斯拉向前冲了一下，然后倒车撞过石灰岩砌墙，在10日晚间11点38分左右冲入池塘。报告指出，一位名叫肯南的赵安吉的朋友告诉警察，赵安吉在10日晚间11点42分打电话给他，说车子进水了，他被困在里面。在汽车下沉过程中，两人通话持续了8分钟。赵安吉向朋友说：“我爱你，就要死了”，并向他道别。按照德州的这个公共信息法，它是要公开出来的，比如说这个死者的姓名啊，出事的地点呐、这些都是要这个公布出来的，民众都是有知情权的。你如果是这么简单的，就是一个酒后驾车啊，不幸这个落入池塘溺水身亡的一个案件，你何必绕这么大的弯子呢？拖了40天才把这个报告拿出来。报告称，经过检测，赵安吉血液中的酒精浓度为德州法定限度的3倍。分析认为，这份报告并没有对整个案件做出合理解释。赵安吉之死是否与中共有关，依然存疑。为什么中国的财新网？他们会以在第一时间报道出一条关于赵安吉死亡的假新闻，这个是我之前和大家分析过了，这是有意的撒谎，这个疑问始终都存在。在这份报告，这个调查报告里面，在现在主流媒体所有的报道里面，没有对此有一个字的提到啊，这是第一大疑问，它始终存在的。无论是警方也好，还是赵家人的那个表现也好，都感觉到是让人相当的诡异。尤其是赵安吉在这个死亡的第三天，2月13号。大陆的财新网就发了一个消息，你报道这样的假消息，那你背后有没有中共的因素呢？这是让人非常怀疑的。布兰科县副警长伍德林表示，这份报告公布意味着赵安吉死亡案的调查告一段落。新唐人电视台记者王艳桥采访报道。